而且这一些人其实往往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活得非常的猥琐。这种猥琐呢，又有一种对万事万物都不在乎的清净。他们的两个眼睛甚至会像黑洞一样，似乎要把世界上所有的光都要吸进去。而且尤其值得一提的是，现在非常多的慢性病莫名其妙的爆发，大家都觉得很奇怪。但是这些慢性病爆发之前都是有非常非常多的征兆的。一般情况下，可能你最多到膝盖的时候，你的注意力就会飘散，或者说睡着了。这时候你就要把注意力重新移回来，比如手握着冰块，然后尝试着将这种感觉描写出来。你不能用比喻，也不能用夸张，也不能用各种非常简单的，比如说很冷、很冰这一些形容词，而是仔细的去描述你握住冰块的各种感受。并且由于强行扯断感受成为了他们的一种习惯，所以在往后发展的过程当中，他们的感受能力也会逐渐的弱化。那么很不幸的是，现在世界上绝大部分的人都是如此，而且这一些人其实往往有一个特点，那就是活得非常的猥琐。这种猥琐呢，又有一种对万事万物都不在乎的清净。要是有一点点感应能力，或者说有一点灵性的人去看的话，其实会发现他们的两个眼睛甚至会像黑洞一样，似乎要把世界上所有的光都要吸进去。但是我要提醒大家，千万不要把这一种所谓的佛系当成是修道成佛的一大途径。当年释迦牟尼佛就自身做了一个很好的例子。当年释迦牟尼佛出走，为了证悟，赤身裸体坐于雪山之巅，在50多度的烈日下暴晒，一日仅食一素，饮水一滴等等，就这样持续6年之久。最后发现其实还是没有证悟，所以切断对身体的觉知不仅不会证悟，而且还会为自己的伤害埋下伏笔，可以说是百害而无一利。所以如果你看完了我这一个视频的话，马上应该做一件事情，就是看一下自己有没有什么奇奇怪怪的毛病。千万不要认为所谓的人人都有一点自己的毛病，然后就不去管它。虽然说这一些小的毛病不一定就绝对会引发什么重症，但是你仔细的体会它们，时刻认识到它们的存在，这样就会帮助你的防御系统不断的恢复和增强，而且你的直觉系统也会随着你的感知能力的提升而不断提升。而且尤其值得一提的是，现在非常多的慢性病莫名其妙的爆发，大家都觉得很奇怪。但是这些慢性病爆发之前都是有非常非常多的征兆的，很多人都选择忽视这一种征兆，于是最后就导致了慢性病的爆发。所以当你的身体上有什么疑难杂症的时候，你查不出什么原因，就需要考虑一下是不是心理上面的因素。在《身体知道答案》这一本书中，作者就列举了很多个案里面的疑难杂症，追究到底都是一系列的受伤的经历，这种经历会记录在你的潜意识当中，然后发病。所以解决这一些疑难杂症的比较好的办法就是开始关注你的潜意识。当你鼓起勇气把你的注意力慢慢的放到潜意识上面的时候，当你鼓起勇气慢慢的把注意力放到你不舒服的地方的时候，在无意间或者说睡着的时候，你的潜意识就会引导你回想起之前那些伤痛的经历，或者说一些画面。如果你当时记得特别清楚，或者说印象特别深，伤害特别深的话，也就是说当时对你的大脑刺激很强，那么展现给你的就是一段非常生动的画面。如果你的记忆比较模糊，那么展现给你的就是一幅比较抽象的画面。但是你不用感到恐怖，说自己会突然梦到什么恐怖的东西。在敞开心扉的觉知之后，它的出现往往都是温和的，因为这一个画面它并不是为了伤害你而展现出来的，它反而是为了修复你之前的伤痕，去提醒你之前的你这一段伤痛的历史已经过去。而且这一个不断感受自己不舒服的地方，提高觉察能力的这一种方法，对于失眠的人也是非常有效的。当你睡觉的时候，你可以从头到脚慢慢的一点一点的往上的去觉察。当你感受到一些不寻常的时候，你就停下来，放在那一个不寻常的地方时间长一点，
一般情况下，可能你最多到膝盖的时候，你的注意力就会飘散，或者说睡着了。这时候你就要把注意力重新移回来。当然，如果睡着了的话，就继续睡就好了。总之，感受到正能量的时候，同时保持对负能量的觉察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在你享受快乐的感觉的时候，同时也不能拒绝痛苦的感觉。所以我希望大家从今天开始就做一件非常有意思的事情，那就是将你的感受用文字去写出来。比如手握着冰块，然后尝试着将这种感觉描写出来。你不能用比喻，也不能用夸张，也不能用各种非常简单的，比如说很冷、很冰这一些形容词，而是仔细的去描述你握住冰块的各种感受。如果这一个感受你觉得实在无法描绘，你也可以将这种感觉的变化过程记录下来，写在评论的下方。我相信如果大家都这么做的话，这一个评论区就会发生各种各样的很有趣的事情。当你仔细的、认真的、真实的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，你还会发现你的各种的稀奇古怪的想法都会一下子迸发出来。坚持保持这样的一种重新认真的、仔细的去感受的这一个练习，你的觉知能力就会不断的提高，而且这是所有的人都能够轻易做到的一件事情。这个方法既简单又高效，而且如果你是一个修行者的话，这个方法还可以防止你进入走火入魔的。那么在下一期我们就会讨论如何面对我们这一些想象和真实的感受。如果有了这一期的体验或者说实验，那么在下一期的视频，我相信你会更加深入的了解我要讲的内容。那么本期节目就到这里，财聚倍收，聚万法成空。这里是空有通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